们上帝，你是创造天地的神，你是生命的源头，你是起初的、末后的、昔在、今在、永在的。我们全心敬拜你，全然仰望你。谢谢你赐下医治，谢谢你洗净我罪，谢谢你恩典怜悯，谢谢你慈爱宽容。在我们身体软弱的时候，你来扶持我们；在我们心里忧伤的时候，你来安慰我们；在我们疲乏厌倦时，你加添我们的力量。你是我们的避难所，是我们的力量，是我们在患难中随时的帮助。你的话语更新我的心意，你的话语变换我的意念。是的，我们需要你，我们依靠你，依靠你使我们重新得力，如鹰展翅上腾，翱翔在胜利的气流中，使我们有意向来服侍，使我们奔跑有灵向。慈爱父神，谢谢你在圣经中清楚地教导我们，凡祈求的就得到，寻找的就找到，敲门的门就开了。所以我们愿意将身体献上，当作活祭，是圣洁的，是你所喜悦的，我们如此侍奉是理所当然。父神，谢谢你，谢谢你每天的带领，谢谢你时时的保守，谢谢你与我们同在。孩子在你面前这样祷告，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。我们要来看两节的圣经。今天的圣经在创世纪和罗马书各有记载。创世纪十二章七到八节，创世纪十二章七到八节，耶和华向亚伯兰显现说：“我要把这地赐给你的后裔。”亚伯兰就在那里为向他显现的耶和华筑了一座坛。从那里，他又迁到伯特利东边的山，支搭帐篷。西边是伯特利，东边是爱。他在那里又为耶和华筑了一座坛，求告耶和华的。另外一节圣经在新约罗马书十二章一到二节。罗马书十二章一到二节。所以弟兄们，我以上帝的慈悲劝你们，将身体献上，当作活祭，是圣洁的，是上帝所喜悦的。你们如此侍奉，乃是理所当然的。不要效法这个世界，只要心意更新而变化，叫你们查验何为上帝的善良、纯全、可喜悦的旨意。圣经读到这边，现在我们要欢迎我们今天的传道